如果你和伙伴的关系破裂，怎么样去挽救呢？我相信你认同一点，所有的生意都是关于人际关系的，也就是说经营生意实际上本质是经营关系。所以当一段关系变得紧张，出现裂痕或者破裂的时候，优秀的领导者就要马上处理这个问题。当关系破裂或者有人受到伤害的时候，如果你保持沉默，对方通常会往最坏的方向去想，而且他们对各种不利的流言就特别敏感。那怎么判断一段关系已经破裂了呢？一种是你发现很难再有交心的谈话了，一见面就觉得气场不对，即使是你想诚恳的开始谈话，对方也会拒绝，而且会高度戒备，火药味十足，他就不想听你说了，也不想跟你交谈。或许是他们受伤太深，已经不想面对这段关系了。另外，当关系逐渐恶化的时候，疑虑就开始产生了，对方开始质疑你的动机，也许他们觉得受到了不公平的对待，以前建立的信任已经逐渐消失了。如果再进一步发展下去，最终对方会停止挽回或者维持关系的努力了，这个时候他们往往会把关系彻底斩断，这样你就很难再跟他们建立联系。或者你试图向他们靠拢，他们在心理或情感上排斥你，即使你没跟他们断绝往来，会发现你们之间也不再有任何联系了。像我这类的性格属于被动型性格，出现这种情况时一般不会选择去主动修复关系，也有的人可能是因为自尊的关系不愿意去低头，实际上这些都是内心不足够强大的表现。当然，修复关系也不意味着你需要不惜一切代价的去挽回。有的人倾其所有来挽回一段破裂的关系，但这个代价太大了。你的目标是修复关系，但必须坚守你的原则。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首先肯定是应该主动修复关系。当一段相处很融洽的关系出现裂痕的时候，我们就应该有责任主动找到伙伴，看看修复这段关系我能够做什么。领导者总是有责任第一个站出来主动修复关系的。你需要拿起电话说，你好，我们一起吃个饭吧，我们需要谈一谈。当然这样说并不是总能有效，但如果你不主动的话，就很难挽救这段关系了。如果见面了，不要试图一开始就去辩解，先相信对方。也就是说，开始谈话的时候，你总是要假设你是做错事情的一方，然后你就会发现，如果一段关系有挽回的希望，你能敞开心扉，主动承担过错，谈话就会进行得非常顺利。那你要怎么说呢？你要说，是我哪里冒犯了你吗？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事情，导致我们之间的关系这么紧张？我能够做什么事情来弥补呢？有的时候伙伴会说，啊，不是你的原因，然后他们会解释遭遇的哪些事让他们无法维持这段关系。也有的时候他们会说，是你做的不对，你看看自己都做了些什么，然后他们就会跟你详细的说他内心真实的想法。如果对方开始说自己内心真实想法的时候，那修复这段关系就还有机会。如果真是错了，那就诚恳的道歉。那如果没有错呢？耶哥先生说，我会为我做错了和没做错的事情去道歉，这应该是他能够把生意做得如此大的原因之一吧。我现在是这样理解的，但我还不愿意更多的去承认错误，不能够闻过则喜。不愿意听到反对意见的时候，那只能说明我的内心还不够强大。因为你会发现，在人际关系互动的过程中，第一个主动回头和解的一方往往是强势的一方。强势的一方首先请求原谅，通常这一方就是领导者。即使领导者是受伤的一方，他也需要主动和解。但事实却是，弱势的一方控制着关系的发展，情况总是这样的，未来也会一直这样。当然有些情况下，不管你怎么努力，关系都不会恢复如初，但你不能因此受到束缚，你必须接受这个事实。因为作为一个领导者，你的责任是服务于你的团队，你不能让不想伤害某个下属的个人情感占上风，阻止你做出对整个团队最有利的决定。我们在跟伙伴交流，试图解决存在的问题之后，我们的目标就是尽快把问题解决到位。不管我们是解决问题了、修复关系了，还是分道扬镳，我们都不应该希望我们之间存在什么怨恨。以后在大街上遇到了，你也不希望去回避他们，也不希望他们想躲着你。大家到时候仍然能够打个招呼、握个手、拥抱一下，送上美好的祝福。如果你真的是一个领导者的话，这也应该是你的目标。我发现有的时候关系的破裂仅仅是源自于对事物不同的看法。我们老祖宗有一句话叫君子和而不同，所以很多关系都值得去挽回的。当然有的时候你的努力付诸东流了也没有关系，我们必须学会对自己说，就这样好了，我也不必继续跟这个人保持这样亲密的关系了。你仍然重视这个伙伴的价值，只是放手了这段关系。当然也有的人会因为别人的离开甚至会怀疑自己的选择，
我们都看过中共一大时候的照片，这个创始团队总共13个人，最终里面有7个人叛变，4个人牺牲，也就是说创始团队最后仅剩下2个人，但到了现在有9000万党员，也就是说不管什么样的事业或者生意都会有质疑的，会有退出的，但只要你做的事情本身是正确的，你能坚持你的正确，结果还是由你来决定的。我们书友会希望用15年时间带动1亿人读书，改变思维，思考致富，和1000个家庭共同实现财务自由，快来加入我们吧。